眼前的工人师傅正在不断地将一根根的木钉砸进船里面。你可以看到一艘船上面有许多这样的木钉，让船看起来像个刺猬一样，十分的搞笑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人们要这样做呢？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叫破船3000钉。钉子在造船的过程中是必不可少的，因为传统的木船有包括龙骨、龙筋、肋骨等结构，结构非常的复杂，需要很多钉子来进行连接，因此铁的钉子在水中时间长容易生锈，于是人们选择用这种木钉子来进行连接。另外，为了保障船体的平滑度，减少水流阻力，也需要每隔10公分就打一颗钉子。不过由于现在的船都是钢铁建造的，人们使用焊接技术来代替了钉子，